这是糖吧？有盐啊，他吓到了。他说怎么这么台南？这么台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露露。自从上次的草爷来带路，响应非常的大，当地很多像南投或者是彰化的人，他们都觉得草爷非常的会带，所以呢，这一次我来台南也找了我的朋友，台南道地的学生，所以我们这次的计划叫做粉丝来带路。不过呢，为什么你知道他没有出现吗？原因是因为他昨天给我去夜场，然后对迟到了，可能要买到炸鸡来了之后他才会来吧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大哥，你终于来了。对，昨天夜唱的好玩吗？还蛮好玩的。我还迟到20分钟而已嘛。这是我的粉丝跟我的朋友。大家好。那我们第一个先测的是双节辣翅，那这一支呢是35块。那你可以大概跟观众讲为什么你会想介绍这一家，而不是像友爱盐酥鸡或是其他的盐酥鸡。是一开始我知道这家的时候，也是在网络上知道，然后我想说，哦，又是观光客新吃的东西嘛，然后来试过之后，我以为会很贵。后来才发现，一只大只的鸡腿才65块而已，就觉得 CP 值很高。不夸张它鸡翅也超嫩，超像鸡腿的那种口感，你们知道吗？感觉是他们的那个辣椒是已经融合在它的皮跟它的汁里面，就有点算是香料提味，而不是真正把它当做一个感到舌头痛到不行那种的感觉。你觉得来到这家店，你会想要再特别推荐什么？一定要点的就是8两鸡啊，就是那种超大的鸡腿。就是这一只小盖冰冰格的鸡腿。它真的吃起来超级嫩，而且它的汁都还在流，你知道吗？它不柴就算了，还可以到散掉，就是有点类似像是你在熬鸡汤，然后可以吃到的口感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好的东西其实就是要吃它最原始的味道，它轻轻的用胡椒粉点缀之后，其实整个风味就很不一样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吃最后一个小腿腿，我的腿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它真的流汁了。可能是因为它的身材比较小，所以它这一侧皮就会裹得比较厚一点，所以这次我们算是可以很明显的就吃到它的皮有一点厚度，然后又比较有一点脆度在。好的，那我们吃完了，我们准备要去下一家了，你还撑得住吗？撑得住。好，那我们走喽。那我们来到第2家老泰羊肉，听说就是台南有名的是温体牛之外呢，羊肉也好像蛮厉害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老泰除了羊肉以外，它还有很多好吃的东西。哦，对，它的豆乳鸡很厉害，我今天还在哀我吃到雷的豆乳鸡，所以我今天来到这里一定要点它的豆乳鸡。那我们立马进去吧。菜都上来了，它是腼腆哥，它是大头哥。哎，我一定要先吃豆乳鸡，它的肉真的看起来是蛮多。它的皮呀，它是有点薄薄的，咬下去有点像是这边蓬松的地方就被咬过，然后里面的肉还是嫩的。哦，你可以吃别的，你不用理我，我就想吃豆乳鸡。不，你刚刚点的炒饭很好吃。菜味好干净，刚摘下来的感觉。不过我觉得有一个缺点，我觉得它的羊肉并没有很多，是本体变成白饭了。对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就会对白饭很苛刻，我就觉得有点过时。那你告诉我说这一盘也是怎样的好吃啊？他忘记了。重要的是它有炒辣。哦，我知道啊，一样快炒店大部分都是用沙茶酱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颜色的酱吗？想知道？就是豆瓣酱。你们两个可以不用这样好吗？不用这么戏剧梗啊，搞什么啦？所以你们刚刚吃到的辣是豆瓣酱的辣，而且我真的觉得这一家店的青菜味道真的是我觉得吃起来很新鲜的。我们来把螺肉也吃一吃。它的螺肉好好吃哦，感觉需要一点酒精。这我第一次吃，真的好吃。那你第一次吃，我告诉你，我上网查的时候，然后都说炒螺肉才是这一家店必点。你一个台南人，你不是你介绍我，你不知道？我今天介绍重点就是它便宜，我又是学生，所以我来吃的时候就是以便宜为主。这碗汤60块，其实他给的羊肉很多，来你们各夹一下。你们应该没有口水病吧？应该没有，应该是没有。可是我口水有病。来，你的饼好吃。你有去过中国？很 Q 就是我不太喜欢吃羊肉，但是它这个是好吃。因为其实他用他的姜丝去搭配他的清汤，我觉得算是蛮温和的。那我觉得我们可以喝喝看当归，羊肚。
先请台南人讲一下，你觉得第一次吃到凉肚的感觉怎么样？没味道，但是口感很好。吃起来跟他看起来不一样，就是很不诚实的一个人。这个形容词越来越厉害。他看起来就是羊，可是他吃起来就是牛。对，他反而比较像牛的那种咬劲。没吃，我都帮你抢惯了。给大家近看一下它的样子，它其实下层是一丝一丝，咬起来是软软的，有点接近于要海鲜的，有一些像什么海蜇皮之类的，它会有这种奇怪的口感。那它其实这个口感算是蛮不错的，因为它吃起来 QQ 的，觉得牛肚还有一点韧劲，我觉得它比较像海鲜的脆度的感觉。所以与其说它的那种软软的，我觉得更应该讲它有点脆脆的。漂亮，这样笑什么？说的最好，真的比起来，面积一个说很好吃，来就对了；一个说骗我。刚刚吃的哪几样是你们觉得下次自己来，或者是推荐别人想吃的？那个啊，很不诚实的羊肚。其实有时候食物往往超乎你的想象的时候，反而会让你觉得是更让你想去吃它。那你自己呢？烤螺肉，我会真的觉得蛮好吃。如果真的要讲的话，我会选汤。我觉得它的清汤羊肉60块，以 CP 值来说是最高的。还有跟这一道青菜。好的，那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现在是早上10点，这家店呢叫阿基盐水意面。台南其实是有3家意面店在这附近，那为什么你会选择是阿基意面？其实3家都每个人都有各有所好，但主要这件事因为我妈妈小时候带我去吃，吃的是一种小时候味道，然后也真的很好吃。哦，了解了解。那我就点这个大碗的干意面，主要的是面，然后肉臊，然后还有它的几片猪肉片。一般来说，我们做面，我们是用面粉，然后加鸡蛋。所以它吃起来，我们一般普通吃到的面就会有一点粉粉的。但这一家厉害是用在他们多了一个第一叫盐水，然后再来是鸭蛋，然后高筋面粉。这种面呢，它吃起来是有点光滑光滑、Q弹的。他们的肉臊其实超有口感的。所以说它吃起来就干干的。那这里肉臊的话，吃起来就是湿湿的，它不会让你觉得咬下去那个肉卡在你牙缝啊，一丝一丝那种感觉。咬下去是不好看，像一般的肉。耶，那我吃完了，我还点了一碗汤意面，这是小碗，各位，这样子是小碗，料的部分并没有减少。其实它的汤头并没有什么太重的味道。它的汤意面呢，其实吃起来会更滑顺口一点，因为干意面毕竟你一定要搅拌到非常的均匀，你才会觉得面条并没有粘在一起的感觉。可是这个就是完全就是根分明。那相信大家看到这一个会觉得很奇特，至少我当下看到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怎么会有长成这样？所以我一开始以为它算是虾片，这个完全不一样的点是在于它非常的脆，而且还非常的厚之外，它里面还有肉。哦，好脆哦，很大声。那我先沾取他们的酱。大家看我的汤，然后告诉大家你觉得干的跟湿的差在哪？像是豆浆油条那样，吃油条的时候一开始干的会很脆，但是吃久了就是会觉得好像干干的。那如果沾汤之后吃下去的话更滑顺一点。我来沾一下他们的汤。它是一种比较更爽口的饼干的感觉，并不会让你觉得它的油味很重。加上它这一块，其实我自己说真的，我觉得它有点像霸王里面的内馅，它非常扎实。但是如果我们今天加了汤的话呢，它其实有一点慢慢吸取它的汤汁，变得有点软，蓬松软软的，然后吃下去味道又是不一样。确实，我觉得2吃是比较好，因为有时候吃一吃，你就确实有点干，你就想要泡软一点。
吃完了耶！我觉得这家真的算是蛮不错的。我自己本身真的不太喜欢吃面，因为我觉得面粉它烧好吃的面是一件很困难的事。但我觉得这样的干面我真的很喜欢。那我们准备要去下一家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先问一下你这里几分饱？现在大概有7.5分饱。7.5。对啊。那你还有2.5可以吃啦。那我们立马出发。我们最后一家就是来到了辉哥本土牛肉炉。那你们台南有名牛肉炉是哪几家？比较常听到就是阿玉，因为其实这一次我还有拜托他说，尽量不要介绍你们台南超有名那种，就想要介绍一些算是比较当地人 CP 再高一点或学生都可以选择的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开始吃。我这一锅汤呢，点了蛮多东西，牛尾、牛腩啊，什么都点。因为它汤头算蛮清甜，而且因为他们本来锅底就100，然后里面附了蛮多的青菜跟一些蔬菜，再加上它其他的牛肉并没有影响它们的味道，我觉得味道来说算是蛮温和。相较于阿玉来说，这一间的价位比较适中一点，而且我刚其实在看菜单的时候，它有非常多的套餐，就是 A、B、C。然后都有一定的价位，所以其实我觉得来到这边，你们就可以直接选择你们想要的套餐。我们来吃一点他们最厉害的肉，就是他们的超薄温体牛。因为他说的是有一点涮一涮，然后再加上我自己本身是喜欢3分熟的肉，可以好，这个手有点粉嫩粉嫩。它的肉质其实非常的软嫩，主要是因为它切的很薄，可是不影响它的口感。它软嫩之外呢，并没有感觉肉是会一丝一丝化解掉，它就是还是有一点弹牙的感觉。嚼劲哦。那你知道温体牛跟一般的牛差别吗？温体牛我知道，最主要就是差有没有在冷冻。温体牛的话就是当天现宰。哦。对，然后第一批杀的话通常都是8、9天。然后刚好就是比较常就留在台南，所以就是它送来的时间很快，所以台南的牛肉才会这么有名。你们这里牛腩的口感蛮不错的，对，它很 Q 弹，它不像台北的那种，因为我们台北不是会有一些像什么牛腩饭或者是牛肉面，它吃起来就有点硬硬干干，然后柴柴，真的我觉得到夸张是有到柴。我觉得他们这里的肉每个部位可能是因为很新鲜的关系，所以他们吃起来都非常保有他们原本牛肉的鲜，然后还有他们的弹度在。一般我们大众吃的姜母鸭，它是里面本身汤头就会加一点米酒，但是呢，草爷带我们吃的那一家，它里面本身是没有米酒。后来草爷额外点了一瓶米酒，跟味道完全不一样。这一次呢，我们这边也有1碗米酒，姜母鸭感觉有一点米酒是理所应当。但是你知道现在牛肉卤它算是清汤，加了米酒真的会好喝吗？你有喝过？有喝过，会有一种就是酒气上来的那个味道，就是会觉得提升它的甜味跟香味。我觉得比上次喝的姜母鸭感觉是更清淡，那个酒香其实没有那么明显的让你觉得有一种昏头的感觉。我觉得算是新奇到让我觉得很开启另一个味蕾世界，你知道吗？好，那是老板又加码多送我们2盘肉，虽然刚老板已经送过别的，但现在又还是很佛心来着，帮我们再送了2盘不同部位的温体牛。其实我更喜欢这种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喜欢带点有点油花，对，我不喜欢瘦肉。你像雪花牛，这个牛更好吃，以为现宰的牛几乎就是那种无味的感觉，但它的这一道它是有油花的，就超香的，而且口感感觉更 Q 弹，就是有点油脂在。我觉得吃起来有点像和牛。这块肉是不同口感呢，比如说像花枝，它不是会切开，然后让那个煮熟的更快吗？然后口感却会有一种弹弹的。它现在牛肉感觉是用了同样的手法去切割它，咬下去它感觉是非常的像，真的像鱼肉那种弹开的感觉，它超弹的。这一块肉就很厉害哎。那我们这一次的粉丝带路，我觉得算是非常的成功，非常感谢这位叶同学。除了这几家店，你觉得还可以推荐给我的粉丝有哪些店是他们来台南玩也可以吃的？民族路圆环那边有一个月经咸粥，然后还有一个是上好吃牛肉汤。哦，因为我听说他们那个牛肉汤是可以卤肉饭加汤，然后疯狂的可以吃到饱。然后那一个粥我知道，因为我
跟他前几天去夜唱的时候，我们就吃粥。我觉得他们的丝木鱼汤料非常的多，这几家店我觉得都可以来品尝看看。个人更偏好意面，相较于我是一个不爱吃面的人来讲，他们的口感啊，或者是他们的酱料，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说很对我自己的胃口。这一家牛肉卤的话呢，我自己也很喜欢，温体牛真的是非常的好吃。那我们今天片到此结束，如果喜欢片的话，不要去按赞、订阅、点赞、这个我来这个，拜拜。你在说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越来越打舌，就算了吧。那我们期待下一次粉丝带路，拜拜。你好残忍啊！你一直吃，然后他完全没吃。这就是迟到的人应该得到的一些小处罚，没有换小处罚。我都半夜吃啊，重点是这间他半夜开到一个人吃，对，我半夜一个人。这个画面。多读的美食家。欢迎找我吃饭。什么鬼啦？这是真有了。开玩笑。你有吃过饭被人家送过餐吗？还没。之后跟你来有这种福利，吃那个芒果冰，然后不是要加炼乳，我会直接吃一汤匙的炼乳再吃。那算什么啊？我都是直接买炼乳当做甜点在那边吸耶。你说这些稀有？就整条吃完它。有的人会这样。